嗨，大家好，我是木头人。我今天要来教大家如何拔钉子。相信很多观众都有拔钉子的经验。我们时常可以在路边捡到很多旧的家具，还有旧的窗框，像是这一种，在那个时代做的家具，很多都是榫接搭配钉子在做使用。以前的门斗、门框、窗框也都是使用水泥加钉子去固定的。所以我们要处理这些料，首先就是要先拔掉上面的钉子。要处理这些钉子，对一般的新手而言是很困难的。因为长时间的腐蚀，有一些钉子会断在里面，而且这种铁钉都会生锈，通常都会卡死在这个木头里面。所以在拔这些钉子的时候，需要有一些技巧。今天我又找了许多的案例来示范给大家看。那首先我就先来介绍我会使用到哪些工具。第一，你需要一把起子机，起子头需要配一边是10字，一边是1字的起子。像这种老家具以前上面的螺丝都是1字头的，所以这种1字是必要的。再来是铁锤、斜口钳、把撸啊，把撸啊会准备2支，一长一短，拔钉器。像这种拔钉器的话，这个柄是越长越好。我们利用杠杆原理的话，我们会比较省力。再来是一个1字起子，还有金属探测器。我们要处理旧料的话，金属探测器基本上是必备的，因为其实凭肉眼的话是很难把木头表面的金属都清除干净。我就算是使用这种金属探测器，有时候都还会漏掉。所以基本上这是一定必备的。你还需要一副手套，这样可以防止你受伤。基本上拔钉我需要的就是这些工具。好，那现在我就来示范给大家看。那我们在进入正片之前，我们先进一段广告。您好，我是木头人。我们开发了一套榫卯木工线上课程——木匠学院。这个课程将我10多年的木工教学经验，转换成系统化的影音教学，有效率，让想学习正统榫卯木工的朋友们，可以用最短的时间学会榫卯木工。能够在家中摆上自己创作的家具，是许多人梦寐以求的梦想。为了让有心学好木工的朋友少走冤枉路，课程提供了系统化的学习顺序，从工具选择、木材原理、榫卯技法、家具工法到家具的实作，使用基本的手工具与手提电工具，在家就能实现家具创作，一步步带领你深入木工有趣的世界。我为了让学员能更有效率的学习，我们还提供了学员专属的社团，每月的线上 QA， 学员专属的木料备料服务，让你可以专心学习，解决掉你会遇上的所有学习问题。欢迎你一起加入木匠学院，跟学长学姐们一起学习木工，让你的生活更加多彩多姿。那我们就课程见喽，拜。现在这个旧窗框上面有一个，这个是青铜的以前的窗户轨道。像这种轨道，它大概10公分就有一个钉子，而且这种钉子很细。通常我遇到这种50%以上它都是锈掉的，所以它都会断在里面。像这几个都断了。像我在拔的时候，我也稍微抬着这个铝条，使用这个拔钉器，刚好夹在有钉子的位置，这样夹着，边抬着铝条边往上搬。这样的好处是我可以顺势靠这个铝条把这个钉子给破紧，顺势把钉子给拔起来，像这个就起来了。我再换下一个。当然有时候会断也是很正常的，因为这个钉子都很久了。看，如果运气好的话，钉子就是会跟着起来。运气差断了，那我们等一下再来处理。大家看到这个状况其实算很差的，基本上大部分都断在里面。那这时候我们就会用到斜口钳。我现在示范拔这个钉子给大家看。我大概会离这个钉子2-3 mm 的距离，我倾斜大概45度，然后我会敲击这个尖嘴钳的尾端。我通常拔这个需要敲到很深再去拔，这钉子才不会断。因为它现在露出来的这个量很少，我如果直接这样拔，我通常就直接夹断了。因为它里面卡得很紧，必须破坏一些木头表面，把它周围破坏掉，我才有办法把它拔起来。敲进去，夹住，这时候注意不要夹得太用力，如果一出力它就断了，所以是
刚好把它扣住的状态下，然后往回拉，看这样就掉出来了。通常在拔钉子破坏木头是难免的你不要想说能不破坏这木头表面把钉子拔出来，基本上是不太可能。像这种满满的钉孔，我们就会用金属探测器来扫描一下。像这个很确定这里是有钉孔探测器就会显示红色。另外，如果它是铜钉的话，这个探测器是扫不到的。像这个完全没有钉子露出来嘛，我们就必须敲得很深。像这样钉子就出来了。好，那这个我就示范到这里，我们再换下一个案例。我现在看到这个它是接扳子的横梁用的，你可以看到这边是钉子的尖头嘛，我们可以先用虎钳，把这个钉子给拉直。然后大家不要想说要从这个方向给拉出来这样因为另一边是有钉子头所以它是拉不出来的。那我们在敲的时候可以用虎钳稍微夹住。这样我们在敲击的时候比较不会把这敲弯。把它敲到背面去。我们再反向。你看，这样如果它松掉，其实有时候一拔就起来了。如果不掉的话，如果它很松呢，我们就直接用这个拔钉器直接一拔它就出来了。像这种比较紧的，会使用比较长的这种把路我们用杠杆原理把它拉出来。可是这时候要注意，通常我会在这个把路的底下垫一个木头，因为这个需要出很大的力我如果直接去拔的话，这个底下会被压凹所以我们最好尽量垫一下木头。这样就出来了。只是要注意，有时候快要拔出来的时候，手最好稍微压住这个钉子不然这钉子会直接喷出去怕会喷到你自己。像刚刚我那个钉子就直接喷飞了。这种钉子非常的长会有这么深所以如果要在这个位置使用瓦卢来退的话是很困难的，因为你没有着力点所以这时候会搭配铁锤。这样勾着，如果木头会跑的话，可以把木头给夹住。这样就拔出来了。一样使用虎钳拉直，我们再来拔。这样子拔起来是不是很轻松？然后如果是螺丝头，像这种十字的那就简单，我就直接使用电钻来处理。先把它转松，拔钉器一拔它就起来了。我们也常在这种宽料上面看到这种固定电线的线钉，这个也很容易，因为它钉子很浅，就直接用这个拔钉器。现在大家可以看到这有个锁扣嘛，两边是十字螺丝，这种有时候会断掉，像这种有时候在退的时候，我们螺丝会推不出来，它会在里面空转，或者是说这个十字头已经坏掉了，你看我怎么退它都不动嘛，这时候要怎么处理？我会使用一字钳子，顶到这位置，把它底下的木头给破坏。我们在往下压的时候，也可以下面垫一个木头，或是垫个工具都可以，这样可以把我们的支点抬高一点，像这样子它就起来了。
这样就很轻松。所以有时候螺丝坏掉了也没关系，我们就使用一字起子来处理。这种状况基本上就使用这个拔钉器处理就好了，因为这个通常深度都不深。我们先使用拔钉器，这样就起来了。如果拔钉器拔不动，我们再使用挖路外来处理。那有时候我们会碰到一些磨完级的，像这个它的钉头都断掉了，卡死在里面出不来，这时候怎么办？我们可以拿个小的钻头，在这个钉子的前后各钻一个洞，这个时候要用这种精工的钻头，你如果拿木工钻头去钻，那个钻头就毁了。就可以拿一字起子，去敲击这个钉子，让它松动。这个时候我们再拿这个斜口钳来拔，就可以很轻松拔起来。像那样子假料跟宽料，基本上钉子的类型就差不多是那样。现在我来示范这种抽屉要如何拆。以前这种老抽屉通常都是做鸠尾的，所以我们就要注意我们拆的方向。我们如果从这个表面上看下去，它是鸠尾的形状，是一个燕尾形的，它的退的方向就必须从这个方向退出来。可是我们在敲的时候不能直接拿着锤子就要这样子退出来。因为有时候它粘得太紧，我如果直接敲，这个板子可能会裂成一半。所以我们必须垫一块木头。这块木头的作用就是把它受力的力道分散到整块板上面，而不是一个点。我这样垫着。如果你是使用这种木条来垫的话，是要这样子放，不是这样子，这样子就没有作用，它一样会断掉。我们要注意木纹它是怎么生长。我现在示范一下。垫好，敲下去的瞬间，把抽屉往上抬，这样这边就脱落了。我们再换另一侧，这样它就很轻松的就退出来了，而且还没有裂掉。如果我们直接使用铁锤去敲的话，有时候会从中间裂开。然后另外像这种板子，它是镶板嘛，板子是镶在这个框里面，我们才可以这样子直接退出来。如果是另一种状况，像这个，它的底板是直接钉在侧板上面。我们看背面都有铁钉嘛。如果我这时候直接去退掉这个侧板，那这个侧板就会损坏，或者底板会损坏。所以碰到这种情形，我们必须先把这个底板给拔掉，才可以去拔这个侧板。像这种类型的一个方法，我们是直接把木头垫在这位置，我们一样往下敲。可是这种方法其实是比较危险的，有时候它还是会被敲裂。所以最安全的方法是我们先把钉子给拔出。你看我这个钉子拔出来了，木头也毁。这钉子太难了，重讲。有时候碰到大魔王是这样。好，现在我示范把这个钉子拔起来，底下垫个木头，这样子钉子就出来了。有时候它如果钉子还是又断了，就是拔不出来。我们就用刚刚的方法，在旁边前后各钻一个洞，这样会比较好拔出来。这个要一个一个拔啦，你如果没耐心直接硬敲的话，基本上这块背板就毁掉了，你就没办法再去利用。
左右这2块会比较难拔哦，因为它3个边都有钉子。我现在这个掉了，我就反过来把钉子推出来。我这样这一块就拿下来了，中间的就比较容易了。我们只要把一头的钉子拔掉，然后往上拉，另一边就起来了。所以另一头的钉子其实不需要拔。然后这只有一个钉子嘛，我就可以直接用敲的。哦，它是由侧板钉到这个抽头的哦，所以我们要退，我就是敲侧板。哦，接着我们再一个一个把底下刚刚没有拔到的钉子给拔掉就好了。我们就使用这个胡桃钳去拔，比较轻松。哦，比较要注意的就是拔的时候不要夹太用力，不要直接就把这个钉子给夹断。哦，我们多利用杠杆原理。哦，像这样子，我如果这个手势拔就比较累，我就可以反过来。哦，这个方向施力。哦，这样我们的钉子就拔完了。哦，拔完之后我们还要做什么呢？我们就是要拿金属探测器来检查一下。哦，像这种金属探测器，我们要先知道它侦测的深度哦，可以达多深。好像我示范给大家看。哦，像它大概10公分的距离，它都侦测得到。哦，所以我们在侦测木头的时候，你要注意说，如果放在桌子上，你这个桌子底下不可以有金属，哦，不然它可能就会侦测到你桌子上面的一些螺丝啊，或是金属类的东西。哦，所以通常我在检查的时候，会把木头给抬起来。好，这样子去做侦测。哦，另外我们在移动的时候，速度不能太快。哦，你不要这样子很快速的去扫，哦，这样很容易漏死掉。哦，所以我会稍微慢一点。哦，像这个区块我就会跑2遍，哦，前后各1遍。哦，全部跑1遍，哦，如果都没问题，基本上就 OK 了。啊，如果不放心的话，我们反面哦也再跑1次。像这种金属探测器，哦，价位有1-2千块到好几万块都有。哦，以我们这种小玩家来说，买这个哦2-3千块的其实就很够用。那以上就是我今天要教大家的拔钉的方法。哦，操作起来其实是不难，哦，只是还是需要多练习。那如果大家有比较想学习的题材，哦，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喜欢我的影片也别忘了点赞、分享、留言。哦，那我们就下次见，拜。